gosok gigi, cuci muka pakai baju。私家犬今天要聊这个特别的计划，就是马来西亚早餐 ASMR，为我们的中文开始吧。Tanggal 31. OK， 首先第一个字那是什么？Bunk。第二个是多见面。Surprise, mother. 欢迎收看国家地理频道，您现在看到的是两只树懒在沟通。这个是高面包。刚刚那些食物就是马来西亚人民早餐都会吃的早餐。当然，关于其他早餐的话题，我以后专门会做影片给大家讲解的。别学老高好吗？食物不单单只是3天的礼物，食物让马来西亚更有凝聚力，也让马来西亚多了几分魅力。马来西亚的马路有许多坑坑洞洞，但全部种族都能相处的其乐融融。华人都爱吃肉骨茶，有人发明了鸡骨茶，但其他民族可以尝尝鸡骨茶，吃完了顺便去妈妈档喝个茶。马来西亚虽然不是瓦干达，槟城却有纳西干达。印度料理有蕉叶饭，华人料理有鸡粒饭，马来料理有达干饭，大家一起吃饭。甜品有豆腐花，大马的国花是大红花，国家有钱大家一起花，马来西亚日祝大家一起发。大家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分享以及按赞，还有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。我们下期后会有期的，拜拜。